每次相亲他都会选在中午，因为一般这个时候餐厅都有打折活动，这样一来请相亲对象吃饭就能剩下不少钱。如果忘记带优惠券，他宁可抛下相亲对象都会执意跑回公司去拿。抠门到这种地步的男人，毫无疑问每次相亲都是无疾而终。他是一名 IT 男，长此以往的生活习惯加工作性质让他成为了一名彻头彻尾的宅男。但谁说宅男就没有春天？不久后男主就遇到了自己的真命天女，对方是快餐店的一名员工，名叫秀珠。女孩自如其人，不仅外貌秀气甜美，性格看上去也非常温和，男主对她简直一见钟情。从此秀珠所在的那家快餐店就成了男主仅次于公司的第二打卡地点，风雨无阻。就这样坚持了几个月以后，男主决定鼓起勇气向秀珠表白。这天他拿着一束玫瑰花守在门口等待秀珠，意外发现了旁边的花坛里有一株野花被折断了根茎。他连忙插上一根树枝，然后把折断的野花绑在树枝上，以此延长野花的寿命。没想到就是这个暖心的举动让他意外俘获了秀珠的心。从此他们开始正式交往，小小的快餐店见证了他们从相识相知再到相恋。没过多久，两人就正式步入了婚姻的殿堂。自从有了秀珠，男主的生活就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脸上总是洋溢着幸福的笑容，还一改往日的吝啬，时不时给同事们送来下午茶，惹得公司的单身男士全都羡慕不已。原本他们的生活可能会一直这样甜蜜下去，直到这天下班回家的男主突然看见妻子一改往日的淑女形象，竟然穿着一身大胆前卫的服饰等待着自己，简直像换了一个人。看到丈夫震惊的眼神，秀珠急忙解释，这是自己在美国过万圣节时穿过的一套衣服。听完妻子的话，男主也并没有多想。几天后的同学聚会上，秀珠为了一台泡菜冰箱竟然在舞台上跳起了热舞，火辣程度令人称舌。秀珠的舞蹈令在场的男士全都欢呼雀跃起来，只有男主一脸黑线。从小循规蹈矩的他怎么可能想到自己的妻子竟然会当众跳这种舞蹈。回到家里，他连忙质问妻子从哪里学的舞蹈。妻子毫不在意地表示，这是在高中时为了准备毕业派对才学的。虽然心存疑虑，但看着文静的妻子，男主也默认了这种解释。不久之后，秀珠跳舞的视频意外在网上引起了热议。一番调查以后，男主发现竟然是好友大壮偷偷发布了视频。虽然男主感觉到很难堪，但木已成舟，他也不好再多说什么。直到后来他意外从卫生间的马桶盖里翻出了一本封闭包装的相册，显然是有人不想让他看到这本相册。他打开相册，里面的照片让他大吃一惊。相册里是一个装扮大胆的女孩在夜总会拍下的照片，男主一眼就认出女孩正是自己的妻子秀珠。看着熟睡的妻子，男主怎么也无法把眼前这个文静的女孩和照片中浓妆艳抹的女人联想到一起。他把自己的困惑告诉了好友大壮，大壮同样是一名电脑高手，他偷偷登录了秀珠的聊天账号，从聊天软件中找到了一张秀珠在江南夜店门口拍下的图片。这张照片秀珠的装扮让男主立即联想到了韩国某位打扮前卫女歌星。男主在部队服役期间，大多数士兵都非常痴迷这位女歌星，只要听说有她的演出，士兵们都像打了鸡血一样兴奋。而对于男主这种从小就老实本分的人来说，他自然不喜欢这种风格的歌手，所以在战友眼中他成了一个不折不扣的异类，少不了要受战友们的欺负。他一想到自己的妻子还有如此狂野的一面，心里顿时说不出的五味杂陈。虽然那是妻子的过去，但换在哪个男人身上心里会没有丝毫芥蒂。得知好友的困惑，大壮决定带着男主去江南夜店想办法查清楚秀芝过去的真实经历。第一次去这种场合，昏暗的灯光，躁动的音乐，无数都市男女在舞池里忘情的摇摆，男主身在其中却显得格格不入。为了继续调查，他强忍着内心的不适，拿着妻子的照片一家接着一家夜店打探。最终在朋友的帮助下，他找到了一位曾长期混迹于夜总会的打碟师。对方看过秀珠跳舞的视频后，一眼就认出秀珠就是当年红极一时的江南夜总会女王。曾几何时，人们为了看秀珠跳舞常常把江南夜总会挤得人满为患。
不过后来也不知是什么原因，秀珠突然从夜总会消失，从此成为夜总会里的一段传说。这下男主心里所有的疑惑就都能解释通了，为什么秀珠会跳那么前卫的舞蹈，为什么他会藏起那本记录着他夜总会生活的相册。这段不堪回首的过去，或许秀珠再也不会主动向任何人提起，但怀疑的种子一旦种下，就会不断生根发芽。男主又开始执着于弄清楚秀珠突然离开夜总会的原因。他几经辗转找到了一位纹身师，对方曾经是秀珠的同事。从纹身师口中，男主这才得知，十年前一位富家公子频繁骚扰秀珠，而秀珠却一直对富家公子不予理睬。为了报复秀珠，富家公子找来纹身师准备突袭秀珠，可没想到秀珠身手了得，纹身师带来了一帮人，很快就被秀珠逐一打倒。随后秀珠坐上一辆摩托车扬长而去，从这以后就再也没人见过秀珠的身影。这件事逐渐成了男主的心魔，越是好奇就越渴望弄清楚真相。几天后，他在家里意外发现了一本上了锁的笔记本，为了一探究竟，他找来一位开锁师傅，准备悄无声息地打开这本笔记。可恰巧这天秀珠提前回家，打乱了男主的计划。慌乱中，他随手把笔记本扔进了书柜底下，然后编了一个蹩脚的谎言，暂时骗过了秀珠。但女人哪有这么容易欺骗，男主最近接二连三的反常举动让秀珠产生了怀疑。她虽然不知道丈夫究竟做了些什么，但她分明能感受到两人的感情之间已经出现了细微的裂痕。然而一波未平一波又起，男主之前在公司老板的逼迫下做了一枚监视公司每位员工的视频，没想到这件事还是被同事们知道了，男主顿时成了众矢之的，所有人看他的眼光都发生了微妙的变化，感情和事业双双受挫，让这个平时滴酒不沾的男人第一次喝得烂醉如泥。他本想借着酒劲儿直接向秀珠兴师问罪，可秀珠却突然告诉他自己可能怀孕了。听到这个喜讯，男主心里所有的阴霾顿时一扫而空。就在他满心欢喜准备迎接这个小生命的降临时，医生却给了他们当头一棒，秀珠被查明并没有怀孕。更严重的是，因为身体的某些原因，秀珠可能一辈子都无法怀上宝宝。这件事就像压垮骆驼的最后一根稻草，让男主彻底崩溃了。他开始夜不归宿，以此逃避现实，整夜都在公司里暗自流泪，连秀珠的电话也不肯接。而秀珠也从男主的衣服口袋里意外翻出了一堆夜总会的卡片，结合丈夫最近的反常举动，她顺理成章地理解成丈夫已经变心，整天都在外面花天酒地。彼此的猜忌让原本就已经出现裂痕的夫妻关系更加雪上加霜。这天，男主和大壮意外破解了公司的监控系统，他们发现老板竟然背地里干一些伤害女性的违法勾当。不仅如此，男主还发现老板就是多年前骚扰秀珠的那位富家公子，他一直对秀珠念念不忘，最近他还故意隐瞒身份找秀珠做自己的翻译，目的就是找机会接近秀珠，趁机实施危害行为。老板的计划表里显示，今天他就准备在公司对秀珠下手。得知真相，男主发狂一般急忙赶回公司，经过一番波折，终于在秀珠遇害之前成功赶到，把老板当场打晕在地。不明真相的秀珠被男主的举动气疯了，她以为丈夫这样做是故意破坏自己的工作，两个人大吵了一架，彼此压抑在心里许久的不满通通发泄了出来。秀珠这才得知，原来自己深爱的丈夫竟然一直在背后偷偷调查自己。秀珠一气之下含泪离开了这个家。第二天，老板公报私仇把男主开除了，婚姻和事业的双重打击让他的人生瞬间跌入了谷底，但命运之神似乎依然眷顾着那些彼此深爱的人。一天，秀珠在老板的电脑上无意间发现了老板的秘密，她这才明白是自己误会了丈夫，于是她找来自己昔日的好友把老板约了出来。她警告老板立即恢复男主的工作，不能公报私仇，否则就将他犯罪的视频发布给警方。而男主在失去秀珠之后，生活也陷入一团乱麻。他意外找到了那本之前随手丢进衣柜底下的日记本，打开这本日记，他发现里面竟然是一封秀珠写给30年后的自己的信。在这封信里，秀珠向他一五一十地介绍了自己的过去。当年秀珠独自从美国回来，发现自己一无所长，加上年轻不谙世事，逐渐就被夜总会的灯红酒绿迷惑了双眼。回忆起过去那段不堪回首的日子，秀珠字里行间满是自责和后悔。
直到有一天，他遇到了当时还是士兵的男主，男主把秀珠折断的一只玫瑰小心翼翼地保护起来。这一幕突然让秀珠感受到了生命中的温暖和善良，从此他就记住了男主的模样。再到后来，男主再次拯救了一株野花，秀珠就更加坚定男主就是自己值得托付终身的人。看完这封信，男主顿时就明白过来，秀珠原来同样深爱着自己，是自己的狭隘与自私赶跑了这个值得用一生呵护的人。他下定决心，一定要不惜一切代价挽回妻子。于是他想尽办法找到了秀珠的昔日好友，在这群好友的帮助下，男主将秀珠真诚地道歉。最终男主的诚意和真心还是打动了秀珠，两个人重归于好。经过这些挫折和磨难，男主彻底成熟了，他深深地懂得，与其纠结于过去，不如好好的珍惜现在，因为时光易逝，真情难得。好了，今天的电影就为大家介绍到这里，我们下期再见，拜拜。